客户来买牛是吧？选这个宝钗大母牛，西门大人宝钗大母牛。现在牛都得20000多。这是秤棒呢。他说值20000啊，那我说花20000都行，咱回家不倒了，就是拎着头子头带着。就像那事儿的，咱家也不是没留下，人家30多的人呢。你说你回去买，出去照点，骗钱开个药回来，图啥呢？来不是图便宜，你就是这些把家个的卖卖，你搁俩三个换一个好的，买点自然货。对，就这个意思。是，你这样卖牛。啊，对，他也是，像你这牛要价的时候，咱七零八六完了，咱七零七五，这个要少了一，你还能讲着讲着多少？咱说对不对？想买，还不如说在咱家那边20000多，得多花30000，多花2000干啥呀？咱把牛去，先家这些眼睛都转，这玩意儿真，对不对？那咱这样，咱等会儿看看吧，不行再研究。刚才这伙客户一直是牛相中的，但是价格有点没相中的，想到别处再看看有没有相当的。外出购牛买卖都是俩心眼啊，卖的想多卖点，买的呢想少花点。但是咱们在外出购牛啊，相中了之后啊，也不要表现的太强烈啊，这要用这个迂回的战术，欲擒故纵啊。你这时候你越表现的恋恋不舍，你这牛的价格是越难讲啊。相中的牛给个贴片价，还不行就撤。这时候这卖牛的也许会挣点，就有可能会卖给你啊。如果你越搁那磨叽讲价的话，你越讲不下来。但是选牛也是需要有技术的啊，起码能判断这个牛的健康状况啊，牛的年龄啊，体重啊，